请直接拨打1900112232323，捐款100元，请拨打。我们将一级演员李玉刚先生带来新贵妃醉酒，掌声有请。
今天呢专程留了一天来参加这么有意义的活动，今天真的非常高兴，我从北京来，工作的也是第一次来到新加坡，谢谢新加坡那么多热情好客的人们喜欢我，也感谢我的铁杆粉丝，谢谢，谢谢，那咱们就一起来呼吁一下捐款的专线哈。1902-0303-1303